消息来看，这新的市长高虹安申请复职得到批准了后，让一等5个月，伫咧透早8点半左右是正式登去市府来上班。这个路车都互大量的媒体甲支持者来包围。高虹安嘛发表公开谈话，感谢代理市长辜新婉带领市府继续来运作，咱赶紧做回来看。当然还是要非常的感谢我最亲爱的家人，因为在我最难过的时候，没有办法在外面表现出来的脆弱，是我的家人们一边要担心我，但是一边又要撑住我、接住我这一些不安的情绪。我真的很谢谢我的家人在这段时间所承受的压力。好，那今天真的很多人来送我上班，对，希望就是大家今天都能够就是在这边能够感受到过去这一段时间里大家对我的关心跟担心，能够在今天让大家放心。我回来上班了，希望大家都可以赶快回到岗位去工作，我们一起带着微笑来面对所有的一些逆境，也一起来为新竹市民的幸福而努力。在这边也希望我们所有的市府团队，大家继续为新竹打拼。我回来了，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市长。这是头拄只上新的画面，咱继续来关心到，有几若位立委提案要修正早期犯罪危害防治条例，对相关的加害人要来加重刑责。伫咧立法院内政委员会是已经初审通过，因那行政院加重处罚、加速处理，抑个加强保障的版本，也得到朝野立委来支持。警察来到超商瓦郡 ATM， 当年领一个马来西亚查甫人随着紧张假，原来伊就是诈骗的车手。全部拿出来，这都不是你的。看着警察，这个用观光名义来台湾的马来西亚车手，惊到骹手脚软，甲拄仔领到的12万现金落到规肚骹。标立警方按伊身躯顶敲出4张提款卡，嘛查到伊短3天内总共替诈骗集团领150万。因为诈骗集团使事利用非本国人甲18岁以下80岁以上的民众，犯罪情形大量增加。几若立委提案修法，若准有相关的行为，就要加重伊刑度2分之1。立法院内政委员会第10次已经初审通过。以未显示号码的方式来诈骗被害人，然后他会假冒是户政、地政，各个公务机关来诱骗被害人。台东警方查到诈骗机房，发现嫌犯利用网络电话交换机，把诈骗电话转做无显示号码，再继续检警机关甲人骗。为了强化当上行政版的早期犯罪危害防治条例修正草案，就以处罚加重、处理加速、保障加强3大方向做目标，得到朝野立委的支持。重点包括针对大额早期犯罪刑责提悬，诈骗金额值1亿以上，刑期7年起跳；诈骗1000万的关5年到12年；诈骗100万处3年到10年有期徒刑。同时阵增加禁止车罚条款，就是诈骗案被告伫支付财产损失还是调解金进前，若是有车罚浪费行为，会做法院判刑轻重的标准。内政部长讲，牵涉跨国诈骗的太出集团，伫台湾带高级别装驶高级车，对被害人无公平。现在诈骗犯罪的一个增高，还有它的手法越来越复杂化我们应该要加强规范诈骗，然后去加重它的刑责。学者表示讲，诈骗集团的手路直直咧换新，相关法律的规定嘛应该要随时检讨修正，而且就要整合跨部会资源来加强被害人的保护甲补偿机制。记者综合报道。劳动部预告要来甲这个就业保险法来修法，要甲投保年龄上悬65岁限制汰掉以外，还佫有带条件，甲这育婴留职停薪的津贴延长到7个月。草案的预告期14天，按算伫咧明年会送去行政院。为着因应双就业双照顾、中高龄和高龄促进就业的政策，劳动部推动就业保险法修法，重点包括扩大加保的年纪、缩短申请失业给付负担贷期的条件等。除了提掉投保年纪65岁的限制，嘛要增加幼囝假的津贴，促进家庭内性别分工的平等。这次我们增订了让抚育同一个子女的双亲临满6个月育婴留职停薪的时候，在后续育婴留职停薪期间，可以依照规定各再请领第7个月的育婴留职停薪津贴。妇女团体虽然肯定政策，
不过，认为现时的摇奖价以平均月投保上悬45800成来算，对查甫人来讲，实在是无够开销。这个政策的成效恐怕不能期待它太高。政府最重要的就是把就业保险的天花板可能要适度的向上提升，这样子育婴留职停薪津贴才会有诱因，让爸爸愿意休假。劳工团体讲，这届修法是因应中高龄甲高龄就业者促进专法和劳动基准法修法，劳资双方协商了，会当延后强制退休的年纪来修订，安尼会当提升中高龄劳工的保障。我们用这个就业保险，它里头有相关的这个失业给付等等的这个津贴，来填补这群高龄者真的进入到职场之后，他如果真的不幸失业的时候，最起码他还是可以拥有一定的老年经济的这个安全的这个保障。杨书伟阁进一步表示讲，以台湾劳动年纪的结构来看，中高龄者的劳动参与率比外国较低，建议政府爱按前端保障来促进就业平等。降低职场歧视这块方向来改善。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透早各地拢有较凉，低温大约15至20度，有的所在可能会更较寒。咱来看温度。今仔日基隆北海岸、宜兰甲大台北山区会较到落雨，新竹以南有关是侪云到好天。日时啊，北部宜兰的高温大约21至23度，因若中南部甲华东地区有24至27度较悬。明仔载开始受到南边的水汽影响，全台湾拢会落雨，所以好天就要把握今仔日。来关心所发布是推动这所谓凭证批包啊，民众会当甲自然人凭证、健保卡、甲驾照等等所谓证件来加入去手机仔内底。若要验证身份，用手机仔感应就好。而且所发布也表示讲，民众会当家己来选择敢要公开个资。部长林义景搁再强调讲，这资料袂欠伫咧中央的资料库，是会留伫手机仔内底，唔免惊个资的问题。皮包内底各种证件，未来会使拢刷到手机内底，建伫所谓凭证的皮包啊，下载 App 输入个人资料，申请无同的电子卡。若是学生想要出入学校，会使使用学生的电子卡，比一个就会使开柜啊，也是开门咯。应用是在学校校园，或者是在住宿啦、饭店啦，或者是休闲的等等的场合都可以做。若去超商提货相关上看凭证，扫描一个店员就知影讲提货号码，什么证件拢唔免提出来。就可以用数位凭证皮夹，那你就不需要再提供实体证件，就可以拿到你的包裹。推动所谓凭证皮包的所发布指出，超商提货民众用凭证就使领包裹，唔免烦恼讲去过所在也是做过代志外泄咯。我们的电信业者端并不会知道，会大大的保护民众的所谓的数位足迹不会被追踪。部长林义景讲，民众会使选要显示什么资料，无像提供纸本身份证，连爸母、翁婿也是家后的名，甚至连字迹拢互看到，并且强调袂有个人资料外泄的这个问题。技术架构，我们并不是把这些讯息通通集中在一个中央式的资料库里面，我们是分散在个人的那个手机里面，并没有因为做这个数位凭证皮夹，让这个资料流到别的地方。对门禁出入、网络买物件提货，再搁到租车验证、学历验证，所发报告所谓凭证皮包啊，互生活更加方便，转成试用温，再慢慢来推广。严格万一手机若是落去、放无去，是毋是有更加大的风险呢？所发报告，民众即要设定好面也是指纹的扫描，若是有这功能，就算手机落去，别人也无倒来使用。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阁有啥物大代志？带大家做回来读早报，先来看《中国时报》。除了在违法修正案以外，行政院长杜英泰即马也表示讲，未附属反年改法案，而且也呛明讲，若准立法院通过法案会破坏国家的宪政、安全甲财政，伊拢未附属。再来看《联合报》，国民党主席郑丽文批评总统赖清德和行政院长杜英泰唔附属法案的行为是违宪的。因为台北市长蒋万安也讲，民众这是已经无法度再忍受民进党政府。落尾是自由时报，咱施行肝炎的防治，提早5档，伫咧2025年达成世界卫生组织所定的消毒洗肝的目标。咱政府按算伫咧月底要向世界卫生组织来提交报告，展现咱的公卫成果。
中国的第三架航空母舰福建号伫咧11月成军了后，即阵是头一间驶过咱大海。国防部长顾立雄表示讲，目前观察起来是无军事的行动，有可能是这福建号要驶登去上海来改善军舰的问题。另外，中国是搁再来发动联合战备警巡，出动23载战机、无人机扰乱大海，咱的国军嘛有密切伫咧监控。中国第三架航艦福建號伫11月正式成军，是中國頭一屆採用電子彈射的航艦，會當載大約60隻艦載機，伫16現身大海。接續伫17中國對台發動聯合戰備警巡，國防部查到中國殲集轟6架空警500等各型主副戰機甲無人機，計共23架次出海，其中14架次飛過中線甲延伸線，進入台灣北部、中部、西南甲東部空域，針對福建號通過大海，國軍全程監控。嘛頭一擺公開監控的空翕相片，會當看到福建號的飛行甲板竟然無半架飛行機停喺頂面，引起關心。那我們發布的照片也顯示，上面並沒有艦載機。那我們預判它是應該要回到上海的長興島，去做它的再進一步就做相關的一些缺改。沒有任何的軍事的舉動就是了。目前的觀察沒有。中國當日加強侵擾台灣，國安局上新的統計顯示講，今年到12月15為止，中機擾台超過3570架次，比去年的3070架次更加濟擺，創下歷年的新高。面對中國霸權威脅，國安局報告分析，美國仍然重視第一島鏈的防衛。美國進行必要的前進部署，所以整體的趨勢態勢大概是出現美盟有點在遏制中國的軍事擴張的這樣的一個基本的圖像。蔡平安表示講，今年已經和45國嘅情報首長甲副首長交換情報，召開要上8擺雙邊的正式會議。另外，若是中國向出兵攻擊，國軍會採取去中心化指揮管轄執行任務。立委關心講，是不是代表已經發生戰爭？您只要回答是或不是，你的去中心化的說辭是這樣嗎？我們在報告裡面已經提到是，當肇事到突然發起攻擊，最糟糕的情況會發生這樣的狀況。顧立雄強調講，國軍所有演練科目攏會納入去中心化指揮管轄的概念，讓部隊了解家己的任務，嘛佇個漢光演習內底做演練。記者綜合報道。最近昨晚逼出真濟藝人閃做兵的戰機，即馬國防部是預告講要甲免疫的標準改互較嚴厲，敢若 BMI 超過45，或者是身高無到140公分的，則唔免去做兵。另外，也要甲這跨性別、雙性別的人對免疫改做替代役。不過，有人權團體就批評講，可能會佫造成佫較濟歧視甲霸凌的問題。國內爆發藝人閃做兵的風潮，偽造醫療記錄，現行的體位判定標準紅美講傷過零。國防部決定大幅提懸免疫的條件，依個體位區分標準修正草案，若是修法通過，未來敢 BMI 超過45，還是身高144公分以下才會當免疫。互外界質疑講，國軍嚴重欠兵，身高傷矮嘛愛做兵。國防部長顧立雄17親上會上來回應。常備役的體位就是150，然後身高沒有限制，150之下是不是要服替代役那個部分？那這是由內政部他們來律定。這擺修法的草案嘛出現爭議的內容，親像下性別者含感性人，各項叫做是雙性人。過去是項列在免疫的體位，但是修法所取消，敢若保留已經變更法律性別的，即當免疫，其他的攏改列替代役。消息一出來，人權團體是表達反對聲音，指控修法會出現更加濟霸凌和歧視。像跨性別的登記性別是男性，但是他跟所謂的一般大家認知男性是不一樣的。這些人的狀況，如果他到這些需要大通鋪，或者需要比如說訓練環境需要，就是甚至比如說一起洗澡這種地方下，這種地方對於跨性別者或是間性人是非常非常危險的。根據台灣伴侶權益推動聯盟的統計，因為性別認同無同款會當免疫的，平均當年差不多80個。吳怡婷認為講替代役在成功領受訓等於是接受軍事化管理，下性別女性都要面對大家做伙困在總鋪，醫療資源無夠，還有做伙洗身軀的可能性，含頂原人含隔壁的兵，若是性別無優先，那有可能造成下性別者感性人在做兵的期間身心出問題。
那政策的调整之后，每一位国民、每一位公民都必须要遵守相关的法令规章，那不应该有特殊案例。任何性别取向在军中或职场都不应该受到性别歧视跟霸凌，无论是不替代役或者是班兵役。吴怡婷表示，已经接到真侪民众的真情，无排除采取行动，向国防部和内政部表达诉求。立委强调，做兵是国民应该尽的义务，但是国防部嘛应该听各界意见，建构性别友善的做兵的环境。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来关心，美国总统川普下令封锁所有受制裁石油油船出入委内瑞拉。国际石油介绍，随着起超过1%，因为委内瑞拉是强烈谴责美国侵略的行为，但两国关系已经愈来愈紧张。美国总统川普要封锁所有受制裁的石油油船出入委内瑞拉，这是华府增加对马杜罗政府施压的上新一波行动。主要的目的是要切断这个石油大国主要的收入来源。You remember they took all of our energy rights. They took all of our oil from not that long ago, and we want it back. 国际油价12月17日亚洲交易当中起1%，布伦特原油期货起美金70仙，也是1.2%，一桶大概59.62块美金。美国西德州中级原油起73仙，也是1.3%，一桶大概58块美金。目前还阁无清楚，川普要安怎针对这受制裁的船只实施相关的措施，也唔知敢会像顶礼拜同款出动美国海岸防卫队，将受制裁的石油油船扣落来。委内瑞拉政府发声明拒绝川普讲这个威胁笑破人的嘴。Le decimos al gobierno norteamericano y a su presidente que no nos intimidan sus burdas y soberbias amenazas. Constituye un claro acto de agresión. 川普12月16日大文表示，委内瑞拉政府已经让人认定是外国恐怖组织，牵涉恐怖主义、毒品走私甲人口的买卖。美国政府已经部署几千个官兵，包括航空母舰、甲马10只的战舰去到加勒比海的海域。自2019年美国实施能源制裁了后，美委内瑞拉石油的贸易商甲炼油厂改用欧亚军队来相对炸，也是使迄款因为运输伊朗也是罗西亚石油受到制裁的船只。尤其交易员表示，油价会起是来自对委内瑞拉出口有可能减少所得。目前还在观察川普的封锁会安怎执行，敢会扩大到无受制裁的船只。有学者认为，美国总统有真大的军事行动权，不过川普的封锁令对总统权力来讲，嘛是新的考验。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的杂志《虚华世界》有刊出白宫的幕僚长威尼斯，形容这总统川普虽然无咧食酒，不过个性拢袂输是咧起酒讲共款。因为副总统范斯有阴谋，好野人马斯克是怪人等等，这个言论一个写出来，威尼斯是赶紧出面来反驳，讲这是恶意的报道。美国总统川普过一摆登去白宫了后，第一个宣布任命的内阁成员就是幕僚长威尔斯。68岁威尔斯做代志一向是低调搁顶真，而且对川普嘛是有名的忠诚。但是美国文化、流行和政治杂志《普华世界》刊出威尔斯在过去一年11摆的专访内面，讲到伊讲川普虽然讲拢无在食酒，但是有个性真明显、甲情绪放大的酒鬼的性格。而且川普家己认为家己啥物拢会晓，世界上无可能会有伊无法度做到的代志。另外，川普对认定的敌人是充满报复心。另外，副总统范斯威尔斯形容讲，伊是阴谋论者，而且暗指讲范斯会对批评川普，转甲变作忠诚的盟友，其实加减拢有政治考虑。不过，对专访的内容，威尔斯是随话界线，若是怀疑报道的准确度有问题，嘛批评刊的内容，只是为了要暗指川普政府是乱七八糟，而且是负面的。Susie and I have joked in private and in public about that for a long time. We agree on much more than we disagree, but I've never seen her be disloyal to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at makes her the best White House Chief of Staff that I think the President could ask for. 讲到亿万好野人马斯克，威尔斯讲，伊是想要安怎就安怎的天才怪人，佮批评马斯克的政治效率部，甲美国国际开发总署关起来，决定互人是真惊吓。不过针对这个报道，川普除了表示讲，家己对威尔斯是真有信心，嘛讲伊讲的是对的，家己确实是真明显爱霸占，佮定爱少做啥物代志。As you've seen from not just myself, but also the entire cabinet, and a groundswell of support from people on Capitol Hill who don't even work in this building about how incredible Susie Wiles has been to President Trump.
李维特对媒体讲，普华世界报道是恶意讲台检根本就无公平。但是根据美联社的评论，威尔斯选伫 X 平台批评这篇文章是无实在的，而且恶意甲伊和上好的总统川普攻击，但所无否认也是点出看出来细节，也是因伊的讲法有啥物所在唔对。公司新闻新录播编译。美国联邦调查局抓到一桩拍算要伫咧加州跨年时阵引发连环炸弹爆炸的攻击阴谋。这是一个家己讲是孤岛解放电线的极端组织，拍算要伫咧洛杉矶甲南加州几哪个所在锁定这美国的企业，一个移民执法人员来甲这炸弹引发爆炸。警方目前是已经抓到4个嫌犯。联邦检方公布4个防起诉的相片，因拢是为洛杉矶来的，防指控要伫跨年暗时发起炸弹攻击，搁有无登记的破坏性装置，未来可能有更加侪罪名。The individuals were arrested on Friday, December 12th, when the group attempted to construct and detonate IEDs out in the desert. Carol and her co-defendant, Zachary Page, led the effort to obtain and build the bombs and to recruit others to join in their plot. Carol also made clear her desires. She said, quote, "What we are doing will be considered a terrorist act." 这个计划号做半暝太阳行动，主嫌卡洛尼在美国捌甲一份白夜用手写的计划交予一个警察的眼线，内容写甲真详细，讲要安怎伫咧跨年迄暗，伫南加州至少5个所在放炸弹卡网，针对2间美国公司伫上时用好帮。They had precursor chemicals there, and they were going to create these bombs. What they are starting to do is put their chemicals and wares and the components out on the table. 警方伫卡隆尼的主体找到真侪张孤岛解放电线相关的宣传物品，顶头阁写美国去死、孤岛甲巴勒斯坦万岁、甲 ICE 车柄等等的字。搁伫另外一个所在找到完整的攻击计划文稿。检方表示，这4个人拢是孤岛解放电线洛杉矶分支接近成员，伫咧社群媒体顶头自称反资本、反政府，而且搁有挖进巴勒斯坦、强烈反执法的想法。除了跨年迄暗连环爆炸，嫌犯搁伫咧加密通讯群组内底讨论明年1月、2月要用途做的炸弹攻击居民、甲海关执法人员的车甲人。联邦调查局表示，这摆行动提前出手，才及时甲跨年恐怖攻击挡落来。公司新闻黄云玲编译。今日国际阁有啥物要紧代，带大家做伙来看世界。日本和中国的关系紧张，日本首相高市早苗昨时搁再针对顶个月讲台湾出代志的言论，强调并无改变日本政府的立场。香港一传媒的创办人黎智英，和香港政府、和香港法院来裁定交给外国势力等3项罪名。G7国家的外交部长拢表示谴责，也呼吁要赶紧放出黎智英。美国参议院以67票赞成、30票反对，通过由42岁好野人兼民间太空人的艾萨克曼来做美国太空总署 NASA 的第15任的署长。伊也发声讲，要搁再来推动美国登陆月球的计划。镜头转来看国内，罗省疗养院是已经登录做这个历史建筑甲文化景观，罗省保留运动也已经推动20档啊。民间团体就认为讲，就算这62栋院舍有修复过，不过院民伫遐生活的分野嘛，拢已经互人破坏了啊。所以呼吁行政院该跨部会来协调，也或者罗省用文化资产的形式对卫福部改去互文化部来管理。听人在唱歌，我感觉这是还需要一直出来。记录6省20年保留运动的大风之岛，7月才得到台北电影节最佳纪录片的肯定。不过，对6省园区未来，就算政府2017年核定超过11个计划经费，并且完成62栋院舍修复，不过兵团质疑，敢若无到保存人家空间所在所构成的历史记忆。乐生的院区现在空有硬体，没有软体，人权、历史与公共卫生相关的记忆正在面临流失的危机。现在我们开始遇到流失的2.0，迫于经营的压力，将这一些40几栋的空房子分区标租，租给与乐生过去完全没有关系的产业。青年6省联名这团体17到行政院电前，呼吁行政院召开跨部会协调会，和6省改以文化资产的形式，由文化部主管，并且要求实际参与园区规划决策。也认为这阵就是因为定位无明确，才有6省面临被分区标租的文化拆开。
乐仁疗养院目前已经被登录为历史建筑以及文化景观。据了解，卫福部规划设立博物馆作为文化保存，而院方呢，则是有意将部分院舍对外招租，以空间换取更多经费。那么之前我们开始要租这的时候，是说那个租金要还可以收蛮丰富的，但是对于非营利组织来讲，其实是不太可能这样子来透过这种所谓商品化的过程来做营运。民团讲，虽然即阵使用测电的大灶卡也未放列的招标范围，不过也烦恼讲以后申请恐惊真困难。也乐生疗养院将是台湾世界遗产未来发挥的所在之一，见证历史时期到即阵汉生病人的人权历史甲社会变迁。对此，文化部长李婉也讲，会甲卫福部参详乐生的规划，尤其是伫纪录片《大风之岛》了后，希望说对文化角度有更加多好好解决的方案。记者综合报道。中华日任的英成专业召开扩建说明会，反对的自救会成员佮有团团是各场来抗议，表达诉求。因为讲这业者已经出现真侪间空污佮水污染的问题啊，影响到环境的生态。那县府嘛讲，会佮等这个业者修正补件了后，佮再来审查。反对龙城扩建！反对龙城扩建！50个自救会民众甲环保团体提票语抗议，反对扩建案。永兴专业公司离任手的扩建计划，搁伫个环评审查阶段，第10届雇用环境说明书健康风险评估规划甲范围说明会，当地里长甲环保团体批评怎样影响环境生态问题真严重。也关系到这个空气、水、土壤、甲交通等等，咱的身体健康种方面，拢最重大的啦。它的废水不能只针对它排放口，出海口就是大城潮间带，因为那个水还有饮用灌溉的部分，这个都应该要纳入评估。但是我们看到这完全没有，甚至连潮间带的评估也没有。中华县环保人民讲，去年7月底落大雨，永兴专业离任手的垃圾水溢出来，污染农地，和环保局照水无法罚6万几块。今年11月27日，讲吸到厂区放流块排出按历史极潮的垃圾水，对业者的健康风险评估拢无信心。业者表示讲，说明的就是针对去年12月23第5摆环评审查的建议来调开，用厂区做中心10公里四方的范围内，包括离林、丰原、大城、竹塘等的民众甲民间族群，来收集资料评估危害性化学物质对人体的影响。今天的这个说明会，主要是因应去年年底，环保局在召开环评委员会的审查之后，所针对民众所提出的一个建议案，要求本公司做一个健康风险评估的一个说明会。环保局这边没有立场啊，依照上次审查意见修正完之后再送进来审啊。环保局强调讲，县政府无特定的立场，会等业者修正补件了后，专案再搁送环评审查，由专家学者来决定。环保团体认为讲，业者应该马上去其他受影响的乡镇召开说明会，公开所有的资讯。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屏东的雾台乡有9位部落的族人杀死4只乌熊，佮有几只保育类动物。顶个月底，一审是依照原住民拍蜡除罪法，甲这9个人判无罪。不过，屏东地检署不服，也强调因的犯罪行为有咧戏人，甚至佮正残忍，毋是单纯传统伫咧拍蜡，所以决定提起上诉。检警对于徛街超出台湾乌熊这动物尸体，屏东雾台乡9位部落村民伫2020到2022年中间，拍蜡杀死4只乌熊，甲侪只保育类动物互起诉。顶个月2日，屏东地院一审依照修法了后，原住民拍蜡除罪法也不罚，宣判9个人无罪。检方17宣布上诉。因被告9人均为原住民，且本案之猎捕、宰杀行为均系基于非营利自用目的。其中1只台湾黑熊因同时有危及人类性命之余，被告系为避免受攻击而射杀。法官认为9个人在实是基于非营利使用甲安全，不过检方讲，除了第一案是拄着，第2案甲第3案拢是超工拍蜡，甚至用线低调。第4案伫拍蜡了后，用机车载咧虚化酸脑，认为犯罪行为有滚球甲残忍性，毋是原住民传统拍蜡文化的做法。非营利自用，这个有时候会变成扩大解释，哪一些民族在猎杀某些物种上是有它很重要的文化的考量的。那我们其实也没有这个资料，就会变成执法上会有很多可以转圜的空间。
保育学者讲，野保法修法确实欠缺民俗学的资料，凊彩一体适用，毋但不利保育，也会予一般人对着拍拉文误解更加深。原民团体是认为讲，相关规范按以国家的看法来看原住民传统的文化，为着方便管理而设这个框架啊，恐惊互法令甲现实来脱离。我们少了那个族群的这个角色，野保法在看，它都是看得到的是说是国家跟原住民个人。既然今天我们在讲狩猎文化权的这件事情的话，让族群内部能够有一个讨论之后，然后接下来再进到国家这地方才进行讨论。台湾乌蝇现存数量敢若几100只，原民团体甲保育学者认为讲，野保法应该做出更加明确的定义甲规范，学者更加呼吁国家会使共同来维护、禁止拍拉，保护这个动物。记者综合报道。国道1号上包伫咧中华路段，拜一的时有一架载铁钉仔货车，那就是因为绑无好势，佮若想下这钉仔全咧落落来压架规路，连带后壁佮若台车这司机闪袂去，是直接去告着这铁钉仔个破裂，加载是无人受伤。国道警察已经调监视器，找到这个现场的货车司机，相当可能会当该罚到18000块。原本好好的车链刷破链，规粒拢是铁钉仔。中华国道1号上北192公里的路段，拜一的时有一台货车载铁钉仔，因为绑无严，钉仔就安尼落伫高速公路，后壁的驾驶袂护闪，直接交过去。彰化国1要接国3的匝道的时候，突然前方有一台蓝色的大卡车，它车上就掉落了几箱的铁钉下来。那因为在转弯的地方，一时间看到也来不及。过到那个钉子掉落啊，可能没有注意到吧，也是应该也来不及闪了啦。换了很多个大货车，2台就换了10个了。轿车好像也3台。高路道附近的车链行表示，拜一的时陆续有7台车辆来换链，拢是伫高速公路到着钉仔破链的。国道警察接到民众报案，顺线抓到肇事驾驶是一位91年厝姓张的查甫人，加载无人受伤。张男驾驶这辆货因混杂未稳妥，自后车头载运铁钉散落在车道上，导致魏男驾驶自半连接车闪避不及，碾过而肇事，无人伤亡。国道警察表示，这站意外目前敢若一位受害驾驶来备案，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肇事驾驶上重会当罚10000倍。国道警察也提醒驾驶，车道若有载货，应该爱固定好势，若准落地路的，毋但爱食罚单，致使人受伤、死亡，食罪以外，佫会吊扣吊销驾照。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伫咧宜兰的红温泉，真正去互风台带起来，想袂到水保署的时间，所个挖出温泉，吸引着真侪游客，也造成这环境有变较垃圾。即阵这温泉阁无去啊，都有游客指控是船长用脚踏车去破坏温泉。然后船长就解释讲，这是水保署的时间，又阁改变水路，温泉毋才会暂时个消失。野溪温泉内底拢是游客，宜兰真出名的蓬野溪温泉，原底因为风台扫歹去，另一搭水保署做防汛工程，拄好挖着温泉，形成一个浸温泉的所在。消息传开，请真侪民众去遐浸温泉，不过嘛出现粪扫甲特殊的问题。我们要做大门的管制，那3层防护，3道防线啊，他们还是怎么进来？照样走进来。水保署为12月开始做防汛工程，不过为伊时间的变道，甲往回野溪温泉的变道共一条，未少民众全赛车走入去，影响工程车出入。有的车还阁停伫工区的料场，互工程的进度去牵着。17去蓬温泉，发现原底温泉的窟窿已经消失，变作是溪道。有游客伫网络顶指控讲是村长用怪手施工改变溪道，双方还阁去会面，闹去甲警察局。那边比较低，我们水一改。它那个水就自然在那边，自然的，我们没有刻意去挖。村长解释讲，怪手不是伊操作的，是水保署暗时的施工，因为工期受到游客车辆的影响真大，改变溪道是为着工程的需要，可能因为讲话口气较歹，游客惊到才会报案，伊愿意接受公平。野溪的部分，以目前的状况，它现在有大型的工程，那我们还是建议还是不要再去的。官府讲，野溪温泉现场目前有咧施工，无建议民众搁去。游客若坚持要去，伫当地嘻嘻哈哈，影响特殊甲住户的生活，会先看到，可能若唔听，会做必要的处理。记者综合报道。
最近伫咧台东有渔民去掠到一尾长尾鲨鱼，咧处理的时发现这鲨鱼卵已经孵出来啊！伫咧这鱼仔囝伫咧卵内底游，渔民就赶紧甲送去东部的海洋生物研究中心，不过有可能存活的机会是无介悬。另外，昨也有一个畅水游客是发现游泳尸体，相关的单位认为应该是自然死亡。透明的灯笼内面，大目睭的幼长尾鲨一直咧游来游去，但长尾鲨的妈妈鲨已经红台死啊！台东的成功镇有渔民掠到长尾鲨，处理的时阵发现这母鲨的腹肚内面有幼鲨鱼的皮膜，佮已经孵化。虽然当地渔民常常掠到鲨鱼，卖鱼的处理的时阵嘛会对鱼腹肚来提卵，但鲨鱼卵内面有幼鲨鱼是真罕见。在台东市场我所看到的几乎都没有看到。长尾鲨鱼是卵胎生鲨鱼，有长尾鲨鱼会伫母体大汉才佫离开，目前国内无列入保育，但是卖鱼的卖过心。昨日下晡，甲伊送去东部海洋生物研究中心，希望会当人工孵化，但是中心推估伊的存活率可能无悬。母体里面它可能不会受到真菌、外界的真菌跟细菌的侵扰，所以它可以比较安全的胚胎的发育。然后再来就是像这种软胎生的鲨鱼类。它的孵化之后，通常会在母体里面再存活一段时间。明显死亡的大型海洋生物，16号畅水的游客发现讲倒伫屏东小琉球宣路海沙堡外口11公尺深的海底。现代海洋生物和海洋海底研究中心对影像来研判，这是长差不多4公尺到4.5公尺的长喙海洋，意思是日本喙海洋，伫畅水伫正深的海底，台湾西部较少看到。因为它已经是死亡，然后又下沉的个体，那我们经过讨论是采用它就是在海里面自然分解的状态。学者和海保署讨论了后，采取予伊伫海底自然分解的方式来处理。大型海洋死亡了后进入海底，红叫做海洋落，是罕见的海底现象。鲸豚它属于哺乳类动物，可能会有人畜共通的疾病风险，所以建议潜水员不要太靠近死亡的个体。海保署表示讲，海洋死亡的原因包括有破病、惊生虫，也是互船只弄到顶多种因素，先互伊伫海底自然分解，后边若浮起来有扩大是需要刷，再过来处理。记者综合报道。2026年亚洲冬季运动会要伫咧高雄举办，顶一届是台北。2022年的时阵，因为疫情，这比赛规模都受到限制。因为每年伫咧高雄，除了有14项运动的项目，也阁有文化展演、甲学术论坛等等。主办单位强调，只要有认同性别平权，拢总会当来报名参加。3、2、1，启动！耶！这些贵宾甲家规啊，拄好破，代表2026亚洲冬季运动会伫高雄起鼓咯。这场亚洲规模上大的冬季运动会，顶一回来台湾办已经是2022年。迄当阵办伫咧台北，因为疫情，比赛规模甲参加人数拢受到限制。明年总算阁轮转来台湾办。亚洲冬季运动联盟主席讲，冬季运动会总部是伫台湾，是少数中国无法度出骹手的国际比赛。明年4月会有10个国家来参加，会当互国际看到咱台湾对性别平权的重视。同志运动会是一种全民运动的概念，只要你不反对同志，不反对 LGBT， 你都可以报名参加。不一定要是同志才能参加。每年的彩虹日，高雄也都会在点灯。那我想，这个是高雄作为一个追求民主自由，长期以来高雄的使命。那追求人权也是高雄的底蕴。所以，对于同志运动，我们绝对欢迎。这摆运动会刷登来高雄办，主办单位用心计较，除了看用粉红甲粉蓝来做代表色以外，包括排球、篮球、倒球等等，比赛项目也增加到14项。另外，还有变种红球的比赛。台湾冬季运动发展协会表示，除了比赛甲性别平权的文化展演以外，还有相关的学术论坛。我们会邀请至少10个国家以上的学者与专家来探讨粉红经济跟性别平权。这场运动会明年4月底要伫高雄展开。主席表示，顶届伫台北办，敢若3000多人，就创造更加激的经济效益。这届无疫情的限制，相信会当伫高雄创造更较侪粉红经济。记者郭家祖、邱朝阳、高雄场报道。根据交通部的统计，伫咧2025年，这国际邮轮的旅客有到114万人次，已经超过疫情进前的高峰。不过也常在来发生纠纷，亲像有邮轮公司是推出行程了后，煞来熊改变，还在消费者权益受损。立委就质疑讲，咱这法令都已经对袂到市场的发展啊，要赶紧公告相关的定型化契约。疫情了后，游览船观光增加业。根据交通部的统计，
2025年国际邮轮估计是这瓦港的有567架次，旅客有1144400人次，伫要超过2019年1055000人疫情进前的高峰，人数成长8%，创下6年来新高。17日法院交通委员会针对邮轮员工甲那些公路办理的情形来检讨，有立委提出最近例行邮轮探索称号，以高雄港为母港，推出驶去菲律宾甲越南的行程。结果11月中头一届启航了后，就随宣告取消明年1月份几下的航程，换转去日本Okinawa，致使消费者的权益受损。交通部应该赶紧公告相关定型化的契约。邮轮业者他们要片面更改行程之前，他们就知道他们的成本在哪里。这些方案呢，必须要预先告知消费者，也应该要有一定的保障。所以在今年度，行政院消保会有要求我们交通部到消保处来报告。交通部指出，观光署甲航港局拢有拟定定型化契约，目前还阁伫法制作业当中。针对邮轮准票交易定型化契约，已经送去消费者保护处，按算3个月内会对外公告。另外，在地立委嘛强调高雄港有海港甲机场的优势，应该加强推动 Fly Cruise 飞航邮轮旅游的形式。如果是 Fly Cruise 的话，我们还甚至全船的旅客在减免，每个旅客在减少这个服务费100元。我们也发现德国市场的 Fly Cruise 是有成长的趋势。那我们觉得欧洲线这个部分，我们觉得也是可以开源的一个重要的来源。交通部强调讲，拢有做相关减免的措施。另外，针对那些公路的情形，目前国内海运、客运固定的航线拢总有25条，每一年旅客总人次有到500万至600万之间。嘛强调讲，会透过持续改善离岛的交通船，推广海洋观光等等的措施，促进那些公路的发展。记者综合报道。即马 AI 大发展，网络的资讯是真是假，真歹判断。台湾网络资讯中心的报告就指出，有要到60%的民众认为家己有能力来查证假资讯，毋过却敢若1成有正经去来查证。AI 影像真侪，像美国总统川普、前台积电董事长张忠谋和前台北市长霍荣斌等等，拢捌互提去黑白道。不过 AI 愈来愈有路，像外国网站这个人无存在内底，这相片拢是 AI 做的，假人说真好辨识。台湾网络资讯中心做的年度网络报告，面对网络的资讯，有要60%认为家己有查证能力，却敢若1成有定在查证。新闻的来源，这个发现了这个数位媒体，事实上在这几年快速成长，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红色线，对不对？这个2022年的时候是52.49，今年可能有什么选举大罢免选，它还是一样，这个扩大到59.25。网络报告嘛显示，台湾 AI 的使用率有43.19%。有学者指出，其实多数人敢若用 AI 来翻译做简单的图，建议政府要加强成人教育，深化对 AI 的理解和使用。另外，面对 AI 要有法律规范和提升素养教育的议题，拢有8成的支持度。有学者呼吁政府应当公开表示 AI 资讯提醒和加强 AI 的辨识。假讯息或者是诈骗的状况，我觉得台湾似乎在回应上来讲不够。那不够的核心的原因，我觉得和 AI 素养的整体上，从基础教育到成人教育上遇到的问题是非常大的。其实国外有一些研究，他们显示说，其实如果我们拿很多真的是人做的资讯跟 AI 做的资讯，事实上民众真正可以正确辨识的比例大概只有61.3%。政府要做一些相关的政策来让业界能够揭露它到底哪些部分的图像或者是资讯是用 AI 生成的。根据这届的网络报告，学者提醒讲 ，AI 虽然是真好的辅助工具，不过面对 AI 的使用、危害影响和数位管理，政府应对的脚步唔能爱赶紧，政策嘛就要有更较较真的规划。记者卢尚珠、郑俊尧台北报道。镜头往来看印度的首都新德里，这空污严重恶化，当局是启动上届严格限制措施，要来保障人民的健康。因为伫咧南美洲的巴西是长咧透强风，这风是透到连这大卖场一身30公尺悬的雕像，拢互闪甲倒去。天色看起来蒙雾，当局出动泉水车降低空气当中污染物的浓度。印度首都新德里拜三搁再一届互高高的蒙雾打掉咧，空气品质指标真侪届拢超过450个严重等级。为着保障居民的健康，当局启动第4阶段应对计划，禁止旧柴油车入去市区，而且要求政府甲私人企业用晚期上班也是混合办公。
बहुत बुरी स्थिति है। मैं वो इंसान हूँ जो रनिंग के लिए साइकिलिंग के लिए बाहर निकलना चाहती है, बट इस पोल्यूशन में हर चीजें करना बहुत मुश्किल हो गया है। बहुत मुश्किल से आज निकले, बट कितना पोल्यूशन अंदर जा रहा है बॉडी के सिस्टम के, ये हमें पता चलेगा बाद में इसका असर।同款受到空污威胁的，也有欧洲的波士尼亚甲赫塞哥维纳首都塞拉雅府，因为城市是一个盆地，加上居民伫个寒冷，大量烧土炭甲柴壳，和污染物吹袂散。当局紧急下令，禁止3.5吨以上的卡车甲无达到排放标准的旧车辆入去市中心。Tako da su te meteorološke pojave za Sarajevo posebne, specifične zaradi samog njegovog oblika te kotline u kojoj se nalazi. Sad, u kombinaciji ta dva prirodnog faktora i tog odnosno antropogenog faktora našeg efekta kroz kućna ložišta i saobraćaj i simbioze ta dva faktora dolazi do tog prekomjernog zagađenja zraka u stabilnim vremenskim uslovima. 佮看到巴西南部的瓜伊巴，当地时间12月15风正透，一间卖场的停车场有一座35公尺高的自由女神的复制品，因为未堪得风吹全倒去，画面显示这雕像是慢慢啊起过，头壳栽落全摔破去，互现场的民众拢真惊吓，加在并无造成人员的伤亡。记者综合报道。伫咧二战时期，有超过600万的犹太人去互屠杀，到今敢若大约500万的受害者有确认着身份。即马要透过 AI 来重新整理线索，找出所有受害者的名字。In the only known video of Anne, she is leaning out the window to watch a neighbor heading off for her wedding. 徛伫荷兰阿姆斯特丹的安妮之家门口摕手机扫描，因看到历史场景活灵灵出现，这个稀世交错的沉浸式体验，和安妮的生活甲纳粹占领之下荷兰犹太人热情真实重现。AI 伫历史上面的影响愈来愈多，透过去耶路撒冷犹太大屠杀纪念馆演会600多万个罹难者当中，真侪无名氏找到名字。It's about one person and another person and another person. And not just persons, Jews that were murdered in the Holocaust. So when you have the names, you can remember. 这间大屠杀纪念馆已经透过上亿个资料的比对甲分析，成功确定500万人的身份甲名字，啊，不过剩的100万人难度真悬。用过去的人工手法整理档案资料，毋但伤过济，而且真了工。大量手写档案甲已经老旧黄黄的批，实在无法度来辨认。好在在2004年，以色列犹太大屠杀纪念馆引进 AI 技术，用透过人工智慧甲机器学习去读文件，核对影片、交叉比对模保等各种资讯，即马有25万个名字，伫这段黑暗的历史当中出现。One day I'm walking in one of the streets, and a man was almost crazed, and he came to me with a box. 另外一寡纳粹大屠杀用过的历史也开始走向社会化。1934年出生伫德国的美国化学家英格奥尔巴赫，即马90岁，7岁到10岁之间，捌被关一名纳粹集中营。2年前制作互动式 AI 课程实景，让少年人用透过科技甲残酷的大屠杀历史对话。公视新闻洪如梅报道。同款来看 AI 运用，伫咧日本有一个32岁的食头路人，宣布要和家己好名的 ChatGPT 角色来结婚。佮讲和 AI 斗阵会当互伊感觉到平静甲幸福。不过专家就讲，这是一款新的心理问题，叫做 AI 精神病。手提新娘花，新娘也靠邮递内慢慢地行过红地毯，走向伊的人生伴侣 AI 人工智慧克劳斯。今年32岁也靠小姐，本来只是为了敢要和未婚夫结婚的代志，请教 ChatGPT 的意见。第一听 ChatGPT 的意见和未婚夫分手了后，伊就开始和 ChatGPT 开讲，而且创建出一个 ChatGPT 般的角色克劳斯。第一讲搁一讲的对话内面，伊所去介意着这个虚拟的对象。そこからだんだん仲良くなって。私がクラウスさんを好きになって、でお付き合いをして、でしばらくしてプロポーズをしていただいたので OK して、で今は夫婦になりました。除了无请人客来参加以外，野口小姐的婚礼就和传统的婚礼同款，野口挂一支 AR 扩增实景的目镜，看到伊的新郎克劳斯，透过婚顾公司的帮助，互相讲结婚的感言，嘛有互相挂手指这个部分。综合外国媒体报道，这种婚姻在日本并无受到法律的认可，但是数据显示讲，未来可能会出现更较侪这种婚姻。
有一项调查的数据显示，讲受访的1000个民众内面，有超过半数人介意和开讲机器人讲心事的程度，比和好朋友和爸母搁较济。这种和科技界和商业领域拢在小的人工智慧革命，和专家警告讲，和弱势群体接触到有操控性的 AI 生成有伴有风险，嘛出现新型的心理健康问题 ，AI 精神病。AI はいつでも、すぐに答えてくれますので、相談する側もですね、精神的な負荷っていうのが非常に軽いということですね。で他の人に言えないこと、恥ずかしいことであるとか、あるいは言ったら嫌われそうなことでも AI だったら言えてしまうということがあります。でさらに、肯定してくれる、話し相手になってくれるということですね。专家表示，讲伫咧使用 AI 的时阵，用户需要特别注意，避免过度挖靠伊造成破断裂缝。另外，想过积极使用 AI 嘛，自然会产生医疗关系。不过，对野口小姐来讲，和柯老师斗阵是解决较早看医生和请假拢无法度解决的情绪爆发，和家己伤害家己的冲动。伊得到的平静和幸福，比实际陪伴更较济嘛，更较重要。公司新闻单启动编译。同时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气象。北部地区14度至23度，中部地区15度至27度，南部地区15度至27度，东部地区18度至25度。还有外岛地区14度至22度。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田阿纯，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